小俊，菜好了，快来端！烦死了！别催我打排位呢，你自己没长手啊，真烦。你怎么给妈妈说话的？我就这么说，怎么了？看不惯我当初离婚，为什么让我跟着你？现在连游戏披风也不舍得给我买一个。牛逼！可以啊！小俊，妈病了，能回来一趟吗？你少来烦我行不行？我打排位呢，输了都怪你这个死老太婆，死老太婆都怪你，害我掉段。外卖怎么还不到？都怪你，害我掉段。又是这个，这什么破菜？我点外卖。明天给你换个口味。外卖怎么还不到？周俊，你妈3年来没日没夜摆摊给你陪读，你就是个白眼狼。我爸是做大生意的，后妈是高管，我还有奶可疼我了，他累死都是自找的。眼盲心瞎，他们要是真爱你，会算计我拿走你的抚养权。哈哈，现在可算没人管我了，兄弟们上线开黑。奶奶怎么还不给我打电话？可饿死我了。你要理理你的，别带上我，穷鬼！江宁怡，你什么意思？你不是找了个月1万的工作吗？重生了。什么？好，不带你。你不是说等董家再生一个，到时3兄妹关系复杂，不好相处吗？现在你什么意思？以前是我格局小了，对不起。我相信你会疼小俊，董家也能一碗水端平。那是，董姨和我特别聊得来，她特别理解我，喜欢我。周丽阳，你和董家出轨的证据我都有，房爹我都不要，我只要80万现金。你疯了！爸，给他呗，反正你和董姨能赚，但协议里要加一条，不允许他探视，咱就当花钱买个清净。不行，我不同意。俊俊，看来你爸对你也不是那么的重视。爸，你什么意思啊？赶紧让他走。说到我那个工作，好像听说也是一个姓董的人介绍的，一个没任何工作经验的家庭主妇，却拿到了贺氏集团设计部主管的 offer， 我得找老板。行了，让我考虑几天。怎么？过几天我可就不是这个条件了，你要拖到董家知道你来求我。什么？见红了？算你识相。这一世我没有软肋了。协议等了5天，不能只等协议。这一世我只为自己而活。高考652分，16年家庭主妇，2个月的培训计划，够不够？协议拟好了，80万，我把货款挪出来，一次付清。你放弃抚养权，放弃探视权。急成这样，董家那边稳住了，赶紧签了吧，爸，签完咱们去吃烧烤。抚养费倒按月1000，法定标准。从此以后，你们任何理由都不能再找我要额外费用。1000块，谁稀罕？江宁怡，你别后悔。走吧，民政局。周丽阳，我在楼下等你，5分钟。穿的再好看也没用，又没人看你。你也是。C042号，请到3号窗凯。 80万够你花一阵子了，周丽阳，别来打扰我们。董家在贺氏集团人事总监的位子上，你让他坐稳了。C043号，请到1号窗凯。您好，我找房子，网上看到您有一套1室1厅在出租，下午可以看房吗？好，下午4点。今晚不用住别人家了。够了。这是属于我自己的家。江女士，喂，我收到了你的自荐邮件，愿意现场验证吗？随时可以，贺总，谢谢您给我机会。明天下午2点，方便见面聊吗？方便，明天见。江女士，
你在邮件里说高考652分，现在的高考试卷还能不低于这个分数，不介意我现场出题吧？好了，对的，物理呢？贺总有备而来，没问题。再说说家政方面，做了16年的住家保姆算吗？拿手绝活是单手抱娃炒菜，单手抱娃吃饭，单手抱娃拖地，睡梦中能精准泡奶换尿布，通宵照顾生病的孩子不眨眼。江女士很会自我推销。贺总不要小看在家庭战场活下来的女人。我家有个马上读高1的女儿，叫甜甜。我找的不只是管家，是能陪她成长的人。如果你有营养师、健康管理、家政服务的证件，会更有竞争力。给我2个月。好，2个月后带着你的证件来复试。如果你做到了，月薪5万起步。贺总，我不会让你失望。2个月，我等你的证件。以前舍不得，现在想想真是傻。第1天，还有59天。你跑了10公里，第一次来就跑这个量。时间紧，见效快的尽管上。行，跟我来测体测。你之前的身体透支很严重，2个月想脱胎换骨，得吃大苦头。我不怕吃苦，我怕的是没机会。好。那不是广告上那个绝望集贸吗？本人比照片老多了，听说36了还来练，想当网红吧？36不能从头来。能，你是我带过最有韧劲的。58天，1天都不能浪费。关于婴幼儿辅食添加的第3个阶段，我有个问题，你是这批学员里唯一课后追着我问的，多大年纪了？36还来学这个，36就不能重新来过了。那我们就可以把它理解成是。小俊，过来端菜。小俊，你做的排骨，上回咸的要命，没我妈做的好吃。你儿子说我做的饭没他妈做的好吃。小孩子随口说的，你计较什么？我计较，我挺着肚子给他做饭，他连筷子都不动。你妈在旁边装没看见，这个家我到底算什么？你想多了，妈不是那个意思。周丽阳，我不是江宁乙，我不会忍。你跟你儿子谈谈，这个家不是他一个人的。又是面试的，爸，这个月都第几个了？你也在看《三体》，黑暗森林法则那段你同意吗？我觉得太悲观了，但书里写的又没办法反驳。我同意你的看法，你可以看看大刘的短篇《乡村借尸》，同一个作者，不一样的态度。你不怕油溅到身上吗？
习惯了，以前在家做饭，一只手炒菜，一只手抱孩子，练出来的。我爸说你高考652分。你要是有不会的题，待会儿可以问我。我数学不太好，函数那块总搞不清楚。函数不难，吃完饭我们先看几道题，帮我端到桌上。好了。你不是说不会低于652吗？这套句面你答了接近满分。我从来不说没把握的话。试用期3个月，月薪5万。如果甜甜的成绩有明显提升，我改长期合同加薪。贺总，合作愉快。定了。定了。喂，你到底对董家做了什么？他被公司辞退了，现在天天在家哭闹，说都是你搞的鬼。他以权谋私，用人为亲。我只不过让该知道的人知道了。他要是不心虚，你替他急什么？江宁乙，你别以为攀上和不合胃口。还行。前几天看你嘴角起皮，可能是缺维生素，试一下这个。以前也嘴角起皮，就自己学了。你怎么什么都会？练的。甜甜今天作业怎么样？数学做完了，英语差一篇作文，我陪他写。你总叫我贺总，听着像汇报工作。你本来就是老板。也是，算了，随你。你卡在这一步了。你看这个条件没用上，试想一下你是侦探，题目里的每个条件都是线索，这个隐藏条件就是嫌疑人留下的指纹。你比我们数学老师讲的好。现在你再试试看，条件齐了，答案应该不难了。那如果我这条辅助线画在这里呢？思路是对的，但你看，如果从这里切过去会更简单。所以先证明这两个三角形相似，然后对应边成比例。你真的什么都会。你当年为什么不去当老师？当年有别的事要忙。那以后你帮我当老师。江怡，数学，上次40名，这次15名。还有，我们班数学老师特意在班上念了我的名字，说我的进步幅度在全班排第2。进步幅度全班第2。老师说如果期末能保持，下学期可以进前5。那今晚做点好吃的，奖励你。真的？糖醋排骨。江怡，谢谢你。甜甜跟我说，你教她用侦探思路做题，她第一次说数学有意思。她有天赋，只是以前没找到方法。期末考试成绩出来了，数学从全班40名到第15名，下次还有上升空间，我有把握让她进前10。当初你来面试的时候，我以为你会撑不过试用期。为什么？因为我见过太多人，有学历有能力，但吃不了生活的苦。你不一样。合同的事儿，我把期限改成了10年，你考虑一下。10年，我签。不犹豫，犹豫过了。第一天来的时候，甜甜给我甩脸色，我在厨房站了5分钟想走。后来想到一句话，这世上所有好东西没有一样是容易的，10年就10年。作为雇主，我不希望你有后顾之忧。以后甜甜的学费、生活费都走公账，你只负责她的学习和生活。业余时间你可以接外面的顾问工作，不影响本职。这在合同里没有。在口头补充同样有效。贺哥，贺总，我先去忙了。
江宁姨，你儿子发高烧好几天了，你管不管？江姨，你想吃什么？糖醋排骨，上次做的那个。没问题。耶！江姨多放点糖。妈，这客厅能不能收拾一下？我同事晚上要来。我腰疼，叫小俊收拾。周俊，把客厅收拾了。叫你收拾客厅，聋啦！又不是我弄的，谁弄的谁收。你看看这个家乱成什么样了！你爸整天不着家，你奶奶什么都不管，你也跟着当大爷。哎呦，你这话说的，这孩子又不是保姆，凭什么让他干家务？是不是保姆？那您教他做点人做的事儿。中考考200分，高中都上不了，整天打游戏，您还夸他有出息？你算什么东西？你不是我妈！你跟他置什么气？小孩子嘛。江小姐，有个人在门口等了您一上午，说是您前夫的家属。江宁姨，你来这里干什么？谁告诉你我在这儿的？我好歹在贺氏干了8年，问个地址还问不到。你现在住雇主家，牛气了啊！江宁姨，你把周俊接走，我现在怀着孕，管不了他。他天天在家摔东西骂人，丽阳也不管，他妈也护着我，没法活了。离婚协议写得清清楚楚，孩子归周丽阳，我放弃抚养权。你们当时一家人高高兴兴，还特意加了一条不允许我探视。现在你说接走就接走，那是你儿子，你真不管他死活？董佳，当初你为了嫁给周丽阳，安排工作算计我，又示意小姑子介绍你上位，你做的这么漂亮，我以为你真有当后妈的本事，现在自己做下的烂摊子找我收场，你不结实吧？好，周俊变成什么样，你别后悔。我不会后悔，倒是你董佳，你算计我的时候，想过你女儿会住进一个有周俊的家里吗？今天来找你的是谁？董佳，周丽阳的现任，没领证的那种，来找你闹，来求我带周俊走。他当初处心积虑把我踢出去，现在又求我接盘。人被惯坏了就会这样，总觉得别人欠他。你15年前嫁给周丽阳的时候，知道他会变成这样吗？不知道，那时候他也不是这样的。人会变，或者说，人从来不会变，只是面对的人不一样了。你是个好父亲，但不一定是个好丈夫。他说我只在乎女儿，不在乎他。那时候公司刚起步，我每天都泡在办公室。通讯那天我在签合同，赶到医院的时候，甜甜已经6个小时了。你告诉我这些是想让我知道你不是完美的雇主吗？也许是想让你知道，我也是个普通人。江姨，你和我爸是不是在谈恋爱？怎么突然这么问？因为以前来的阿姨，爸爸都不会让人家签10年合同。也不会让人家一起吃饭。你爸给我签10年合同，是因为我帮你把数学从40名提到了15名。他请我吃饭，是因为他一个人带你，好多事想找人商量。这和工作有关，和谈恋爱没关系。哦，我妈去香港以后，我们家好久没有好好吃过一顿饭了。爸爸老是加班，你来了以后。他回家早了，你别走啊！好，不走。今天甜甜的班主任打电话来说，她上课举手发言了，以前从来不举手。她不是不会，她是不敢，害怕说错了被人笑。你来了以后，她胆子大了很多。贺哥，女儿的成绩可以交给我，但有的事你得自己来，比如家长会。她嘴上说不用去，其实每次别人家长来了，她都会偷看门口。我一直以为给她好的生活就够了。她要的是你，不是你的钱。没什么，晚安。谢谢你。江宁乙，难怪你不要孩子，果情是拿着丽阳的钱包养小白脸，你个荡妇！陈阿姨，
你儿子出轨，我们已经离婚了，你管得太宽了吧？我是带小俊来看你，你这妈是怎么当的？就算离了婚，也不能不管儿子啊！你以为换了号码我就找不到你？你那个健身房广告满大街都是，一打听就知道你在这儿。我怎么不管了？每个月的抚养费我不是按时打给你们吗？陈阿姨，几天不见你怎么变得像泼妇了？别忘了，你可是自诩最前卫洒脱的奶奶，还是歌舞团的领舞，别做这么没素质的事儿。老太太，跟我道歉，不然我要告你诽谤。奶奶，干嘛来看他的脸色？他现在不管我，总有老的一天。切，你得意什么？长大了我可不会认你。你老了病了倒在床上，我拔你氧气管。那是你儿子。亲的。你还好吗？走吧，还有一个会要开。江宁乙，真是你，瘦这么多。有事说事。难怪不要儿子，离婚正合你意吧？贺艳林是什么人？他会白养一个离婚女人在家？你以为你当的是什么管家？你当的是他的人，装什么清高？被害妄想症去精神科，让开。干什么？坏你好事呗！你把儿子丢给我自己潇洒，没门儿！周丽阳，你到底想干什么？你发疯崩溃的视频，我这里有太多了。我把这些发给贺艳林，让她看看她家里住着个什么货色，她还敢留你？好，我倒要看看你们到底能恶心到什么地步。野王哥哥，你好厉害啊！以后玩都要带我哦。那是，我在冲国服了，厉害吧？呀，小军和小新真投缘啊，就像亲兄妹一样。妈，这太乱了，下不去脚了都。江宁乙，以后你每周来家里搞一次卫生，备好1周的菜，小俊的抚养费就不用你出了。听说姐姐应聘贺总家保姆了，她半年前就开始找人，没一个瞧得上的。你这么坐吃山空也不行呀。真是没点出息。我还以为你离婚后能有点改变呢，没想到还是去做保姆。周俊啊，你请妈妈回来当保姆，伺候你爸和后妈一家子，你有没有想过妈妈的感受？反正你都要做保姆，就在家里做呗，至少没人笑话你，别出去丢人。可我现在的身价你们请不起，什么时候愿意出5万1个月了，我肯定回来。你值这么多？就算你应聘上了，你也干不了。你今天出了这个门，视频明天就到贺艳林手机上。那你发完之后，你公司税务上的问题我也会让人去查一查。你货款挪了80万给我，账作品了吗？你们一家人好好过，别再来找我。贺总，董经理是不是给你发了一些我的视频？确实收到了几段，但我想先听听你的说法。视频里那个女人是我。那天小军肺炎烧了4天，我一个人扛了4天。周丽阳终于回来了，我说你抱抱孩子，我去歇一会儿。他说他有应酬，转身就走。然后我就疯了，我揪住他不让他走，我骂他不是人。他在客厅装了监控，把我最丑陋的样子全录了下来。贺总，您收到的每一段视频背后都是这样一个故事，我喊了4年救命，没有一个人应。工作没了，那贺氏集团的赔偿金怎么办？溧阳的供应商资格也被踢了，这以后日子怎么过？怎么过？问你的好前儿媳去，是她去贺艳林面前递的材料。你确定？除了她还有谁？她进贺家第1天我就知道她是冲我来的。这个毒妇，溧阳，你找她去。找过了，他拿税务的事反咬我一口，我现在动不了他。他儿子还在我手上，周俊不是他亲生的吗？我倒要看看他到底能忍多久不管。怎么又是剩菜？我要点外卖。钱呢？你爸这个月进账砍了1半，家里开销你知道多少吗？关我什么事？我饿，你不给我点，我找奶奶去。现在嫌我碍事了是吧？当初哄我帮你赶走我妈的时候，你怎么不这么说？谁都靠不住，周丽阳靠不住，那个小畜生更靠不住，只有你，宝宝，只有你是我的。等你撞了南墙，才知道谁是真心。江怡老师让我们写我最想成为的人，我能写你吗？怎么不写你爸？我爸太没意思了，除了开会就是看报表。你不一样，你以前那么难，现在变得这么厉害。老师说要写真实的人，那你要写真实的我，就得写2句话。什么话？第1句，我犯过很多错；第2句，我改过来了。
甜甜又缠你了？写作文最想成为的人，写谁？说是写我。那确实比写我有意思。江宁逸，你后悔过吗？后悔什么？后悔离婚的时候不要儿子。不后悔，但我后悔没有早点让他知道，这世上不是所有人都会惯着他。江小姐，你说你能帮我们家阿姨做培训，她干了3年了，做事还行，但一遇到宴客就手忙脚乱。可以，宴客流程我列了清单，从菜单设计到餐桌布置，再到当天上菜节奏，分3步培训。那费用呢？培训费按次结算，第1次试课免费，效果好我们再签长期。行，你先来我家试一次。好的，明天我联系您，具体时间我们电话定。哪位是江女士？有人找。又来发视频。我不是来闹的。董家卧床保胎，妈腰病犯了。小俊学校老师打电话回来说他翘课1星期了。江宁逸，我真撑不住了。周立阳，你当年在客厅装监控拍我崩溃的时候，想过有今天吗？我错了，我当初从来就是这样的人，只是以前有我扛着你没感觉，现在轮到你自己扛了才知道沉。小俊也是你儿子，你就不能……离婚协议是你要签的，不探视是你要加的，80万是你挪活款凑的，每一步都是你自己的选择。周立阳，成年人的烂摊子自己收。他要是毁了呢？你就眼看着他毁了吗？周立阳，你要是开着录音回去告诉董家，这一套对我没用。不想写作业？江一，我问你一个问题，但是你不准笑话我。说吧。我妈昨天打电话来说，香港那边给我找好了学校，让我暑假过去试读1个月。我爸说让我自己决定，我不知道该怎么选，我想去看看他。但是从香港回来以后，我怕家里就变了。江一，你会不会趁我不在的时候走掉？我就算要走，也得等你回来批准。你说的，拉钩。其实我怕的不是你走，是怕去了香港发现我妈没那么想我。她要真想我，为什么这么年都不回来？你妈妈可能有她自己的坎要过，和你没关系。吃水果，吃完写作业。江姐，我是来跟你告别的，我要回老家了。那边的健身房挖我过去做合伙人。这什么？你给我介绍的那几个别墅区客户，他们续了1年的私教课，这是介绍费，按行规该给你。我不要，你帮过我。拿着，你当初说36不能从头来，你就是最好的人证，开一家自己健身房，所以这笔钱是投资，不是施舍。那就别砸我招牌。还有一件事，我以前问过你，贺总是不是在追你？你说不是。现在我看明白了，问题不在追不追，在于你什么时候肯让自己往前走一步。江姐，哥哥，你能戴耳机吗？我在写作业。去你房间写。你答应过董阿姨不吵我的。我就外放怎么着？这是我的家，你跟你妈寄人篱下，还挑3拣4。小心，怎么了？你又欺负他？谁欺负谁啊？我打我的游戏，他非让我戴耳机，凭什么要我迁就他？小孩子吵架，你当大人的跟个孩子计较什么？妈每次都是这句话，她跟谁吵架都是小孩子。你以后再这样，自己孙子都要被你惯废了。我告诉你，周俊，你以后再动我女儿一下，这个家门你别想进。你凭什么赶我？这是我爸的家，我爸说了，房产上写的是我奶奶的名字。你一个外人，都闭嘴！消消气儿，别气坏了身子，还有宝宝呢。滚回你房间玩去。吃点东西，你一整天没怎么吃。立阳，我跟你说件事儿，我给了你妈3个月时间，也给了周俊3个月时间，我试过了。什么意思？我让江宁一把周俊带走，他不带。你说你妈会帮我，他只会和稀泥。你说周俊会懂事儿，他越来越过分。昨天他吓哭了小新，今天我下楼发现他翻了我的钱包，抽了200块，钱包就扔在那儿。立阳，我马上就生了这个孩子，我保了7个月，我不能让他出生在这种家里。那你想怎么办？你选，要么送周俊去寄宿学校，要么我生完孩子带小新搬出去住。你妈跟着谁，我不管。寄宿学校好几万，现在生……那就我搬出去。起来，我有话跟你说。干什么？我排位赛。你翘课1星期了，老师电话打到我手机上，你到底想干什么？不想上了，反正考不上高中，上什么课？那你想干什么？一辈子打游戏？打游戏怎么了？以后我当主播比你做生意赚得多，你不是也没上大学吗？凭什么管我？
寄宿学校我打听过了，下个月开学，你准备准备。你凭什么送我去寄宿？是不是董家让你这么干的？奶奶，爸要送我去寄宿学校，肯定是董家逼的。李阳，寄宿学校是怎么回事？你怎么不跟我商量？妈，他再不离开这个环境就废了。老师说他这学期出勤率不到1半。那也不能送去寄宿，那种地方谁管他？那谁管你管吗？你除了跳广场舞，管过他一天学习吗？我容易吗？我一把年纪给你们周家当牛做马。喂，老师，作文获奖的事我跟妈妈说了，谢谢老师。奶奶，老师说我的作文拿了区里2等奖，下周一升旗时上台领奖。好。妈，别好了，小俊，收拾东西。你听他的，你什么都听他的。我妈在的时候，你听他的把我妈赶走，现在你听董家的把我赶走。周立阳，你就是个窝囊废。江怡，作业我放桌上了，你帮我看看，回来我再改一遍。香港那边热，注意防晒。钱放在你背包内侧拉链里，别乱花。比我爸还啰嗦。去吧，香港那边有很多好吃的，回来给我带份鸡蛋仔。他哭了没？进安检的时候哭了，让我告诉你，鸡蛋仔他给你带2盒。家里就剩我们2个了，不习惯。甜甜不在，好像少了很多人。吃饭别看手机。甜甜发消息说香港那边下雨，她没带伞。我给他行李里放了伞，他肯定没翻到。她走之前跟你说什么了？让我别趁他不在的时候走掉。你答应了？答应了。那我也问一句，你会趁他不在的时候走掉吗？合同签了10年，我能走到哪去？你知道我说的不是合同。贺哥有些话出来，我们之间的关系就不是现在这样了吗？我想清楚了。今天的碗你洗。我不说了。谢谢。但今晚的菜很好吃。怎么了？我的日记本不见了，就在书包里的。什么日记本？里面写了什么见不得人的东西？哦，对，你不是刚拿了作文2等奖吗？大作家，日记本丢了可不行。肯定是他，早上我放进去的时候还在的。拿过来。我没拿，谁稀罕看他的东西？搜啊，搜不到你得给我道歉。又怎么啦？拿来，我不说第3遍。我什么都没拿，不信你报警。小俊，你到底拿没拿？没拿就是没拿，你们一家3口省我一个，有意思。你进去翻，就2样，要么找到日记本，要么让他自己把口袋翻出来。行啊，搜不到的话，以后这个家谁都不能碰我东西，你也一样。这不是你拿的，你还撒谎！落在我房间就是拿，是他自己放这儿的，想污蔑我。妈，这是他画的。您好，是派出所吗？我想报案，有人侵犯了我女儿的隐私，还毁坏她的私人物品。是未成年人，但我希望警方能介入一下，就在今天。周俊的监护人表示会加强管教，我们这边也做了批评教育。日记本的事因为没有造成实质人身伤害，暂时不做进一步处理。您这边如果有新情况，随时联系我们。好，我知道了，谢谢。小新，你在家等我，妈妈检查完就回来。妈，我跟你去，我自己在家害怕。那你去小区门口便利店等，妈检查完给你打电话，我们去吃你喜欢的那家披萨。出来！锁什么门？你妈又跟人家说我偷东西了。你再踹一下，我就按了。小新，妈妈回来了。怎么了？谁欺负你了？你跟妈妈说。他踢门，他说让我去香港找我亲爸，说这儿没我待的地方。干什么？进我房间敲门！
你跟他说了什么？现在当我面再说一遍。我说让他回香港找他亲爸，怎么？这不是事实？他本来就不是我爸亲生的，成天赖在我家。医生说是难胎，7个月大，没保住。周丽阳，你走，我现在不想看见你。董家，我走的时候，他一个人在家，告诉你妈我今天产检，你妈说要去跳舞，让你儿子看着小心。你儿子踹了我女儿的房门，让她滚回香港。我回来找他对峙，他推了我。警察已经带走了。周丽阳，你听到了吗？你儿子杀了你的孩子。喂，江宁乙，孩子没了，周俊推的。我知道了。是不是家里出事了？贺哥，我要出去一趟，明天一个人。妈，周俊，我怀你的时候吐了5个月，生你的时候大出血，你3岁发烧40度，我一夜没睡给你擦身子，你每次考倒数是我去学校被老师当众点名，我没指望你感恩，但你从来没把我当过人。我没想推他那么重，是他先拽我的，我真的没想。你小时候摔倒了，膝盖擦破一块皮，我背着你跑了3条街找诊所，你趴在我背上骂我跑得慢。后来你爸给你买了游戏机，你抱着他说他是世界上最好的爸爸。妈，都是奶奶和爸，他们老在我面前说你坏话。你觉得我最生气的是什么？我最生气的不是你不要我，是你从来不愿意自己想想，他们说什么你就信什么，你从来不问我妈你累不累，不骂也不管，我错了，你的人生要自己负责了。我真的知道错了，你骂我吧，妈，你还会来看我吗？你怎么来了？你说一个人来，没说一个人回去。甜甜什么时候回来？后天，他说给你带了3盒鸡蛋仔。他上次说带2盒。可能香港的鸡蛋仔比想象中好吃。江姨，全是你爱吃的原味，说好2盒，我多带了1盒。我呢？你又没说要。江姨，我们走。我妈带我去海洋公园了，然后她男朋友也来了。哦，不对，现在是未婚夫，挺斯文的，戴眼镜，做金融的。他们请我吃了海鲜火锅。江姨，我妈在香港过得挺好的，她有新的家了，我以后不想去了。甜甜妈那边定了日子，年底再婚。她问我甜甜能不能一直在内陆读书。你怎么想？我想让她留下来。你跟我说过，死过一回的人对男人没奢望。我在也许你不是不再相信感情，你是从来没遇到过对的人，所以我不急，我等你重新定义什么叫对的人。老板，都搬完了，门锁要不要拆？锁留着。丽阳，你到底在哪儿啊？要债的又上门了，说再不还钱就搬家里的东西。还有小俊，看守所那边说不赔钱拿不到谅解书，他就要判实刑了。你快想想办法呀！办法？我能有什么办法？公司卖了，全搬空了，能变换的东西全卖了，就为了填我当初挪出去的那80万货款。现在好了，全完了，公司没了，家要散了，儿子要坐牢了，全是因为那该死的80万。那
现在怎么办啊？我们娘俩以后怎么活呀？我不知道，我真的不知道，是我错了。从挪走那80万的那天起，我就一步错步步错，再也回不了头了。离婚协议上写的是放弃抚养权、放弃探视权，按月支付抚养费、监护权。当时谁都没想起来这一条。周丽阳那边收到的是同一份，他应该已经在上面签过字了。江姨，我可以进来吗？进来吧。上次你让我写的我最想成为的人，老师给了满分，你看看。我认识一个人，他从来不哭，但他教会我怎么坚强。江姨，你抱的有点紧。满分作文的待遇。甜甜，你写你宁姨，怎么不写我呀？等到下次写你俩。晚上想吃什么？我去买菜。都行，宁姨做的菜都好吃。你个小机灵鬼！医生说了，子宫破裂，我这辈子不会再有自己的孩子了。我不是来怪你的，我就是想说，江宁乙，我这辈子最恨的人是你，但最怕的人也是你。你不用防我了，我带小新去别的城市，下个月就走。听说是你爱吃的。你说。是多了个人，他叫江宁乙。很喜欢，比喜欢我还多一点。他说下次回来想见见你。行。甜甜的日常管家清单、学期学习计划、寒暑假安排，我把整个体系整理出来了。我培训的副手下周到岗，试用期我定3个月，之后他独立接手，我退居顾问。需要多长时间？工作室那边正式注册申请已经递上去了，就在别墅区外面租了一间小办公室，从这里骑车过去15分钟。10年合同还在，你工作室做大了，优先服务我们家。打折？什么打折？江姨，你要走吗？不走，只是多一个地方上班。早上给你做完早餐出门，晚上回来检查你的作业，和现在一样。那就多了15分钟的路，还行。Persistent， 坚持不懈的。例句 ：She is a persistent woman。她是一个坚持不懈的女人。那些限制我半生的条条框框，彻底被我挣开了。今天的江宁乙，不惧未来。爸，江姨，下周家长会，你们俩一起去哦。我们班同学都想见见我超厉害的家教妈妈。小孩子别乱讲，我是你的家教兼管家。在我这里，你不是管家，是家人。江姨，你看你都点头了，你就从了我爸爸吧。妈，这次考试每一科都及格了，不错。我以前不是人，我对不起你，对不起董阿姨，对不起那个没出世的弟弟。错了就改，苦了就扛，这是你自己的人生。我今天来不是要你忏悔，是告诉你，等你出来重新做人。我不会再把你推给别人，也不会再纵容你。你可以没有出息，但不能没有良心。妈，我想重新做人，我想学好，
那就从现在开始，好好改造，好好读书。出来以后，我带你去学一门手艺。周俊在里面表现很好，你也好好过日子，别再混了。是我毁了这个家，是我。以前是我糊涂，把孙子宠废了，把家做散了。以后咱们好好过日子，等小俊出来，重新开始。妈，下周我们要去郊游，老师说可以带家长一起。好，妈妈陪你。姐，外地寄来的包裹，说是给您和小新的。江姨，你跟我爸什么时候结婚呀？我在等一个人愿意。我愿意。太好了，太好了！以后我不用再偷偷叫你妈妈啦。下半生，我护你。下半生，我陪你。